官即将在明年9月30日卸任，等于明年10月之后将会出现15位大法官，通通都由蔡英文总统提名并且任命的状况。蓝军则是担忧，从蔡总统表姐夫担任最高行政法院院长到15位大法官的名单，蔡英文一手掌握，就怕未来没有人敢相信司法。明年有4位大法官任期将满要卸任，换句话说，明年10月之后将有15位大法官，通通是蔡总统提名任命。蓝军控简直写下大法官全由同一位总统任命的世界奇迹。15位大法官都变成是蔡总统所提名的话，行政权就是总统这边独大，那就会变成真正的民主独裁。一个国家的宪法法庭里面，大法官都是同一个立场，那这个国家大概就没有所谓的百花齐放的自由了。看到3年前蔡总统提名的大法官吕太郎被爆料曾小跑步到总统官邸听讯，谢明扬过去在318太阳花学运还开酸台大没把马英九教好，另一位蔡宗祯不但支持年改，还是反服贸大将。总统表姐夫已经担任最高行政法院院长，如果连15位大法官也全由蔡总统任命，影响是什么？最高行政法院已经被蔡英文掌握在手中了，监察院也被他掌握在手中了，现在整个大法官已经全部没有一个是外人，全部都是自己人。以后谁认为民进党曲解宪法，到大法官会一定被打回票，整个释宪权全部在民进党手上，所以台湾的未来就会完全变成一个一言堂。司法原本该是正义的最后一道防线，如今谁来逐防线？防线在哪里？只需要蔡总统说一句，这样的司法还有多少人会相信？记者李英伟、李玉璇台北报道。